欢迎回来最新新闻的现场，今天继续要带观众朋友来看这张展览，是苏醒吴梅岭大师，自细汉就真爱画图，高龄73岁画家林文亮，伊得到文化部奖座在嘉义县的梅岭美术馆，以地主人就是我的雕塑盘作为主题举办创作展，展现伊50多年来行遍全台湾高山峻岭、农村产业的创作，展出超过200幅的创作，更伫咧文殊吴梅岭为名的美术馆内展出，意义相当特殊。苏醒吴梅岭。自细汉就爱画画，73岁林新亮画家获得文化部奖助，伫个嘉义县梅岭美术馆，以大自然是我的雕塑盘，林新亮73创作展，集50多年来行遍全台湾高山峻岭、农村田野，以大自然是我的雕塑盘来展出超过200幅的画作，最出人像原住民。老人来刻画着每一个人的个性，所以伫咱台湾这少数部落化画作侪，我认为就是拢咧找这个人物啦，较特殊啊，这是超凡，哦，足特殊的，我甲对几路的咧，我下当甲伊身躯的迄、那个咱的台湾的迄、那个服装吼，甲表现出来。我是行到对哦，我顶过，我也去游览区啊，看到迄个较特殊的迄个人的造型，我拢会甲画。水墨老爸是伊的一绝。专台金友，像这顶下记这细条，这咱这些草啊，迄拢留白花。你啊任何一丛树啊、叶啊，拢是留白的。你看细细啊条啊树根也是。啊，这龙城断桥吼，遐迄落遐细枝树啊枝甲迄落叶啊，拢是留白的。迄条也相当困难哦。啊，所以这留白花是我家己讲实在，我是要求家己的啦。迄伫外口可能无咧流行这啦，啊嘛无人敢去画这种图啦。这张树啊叫做会走路的树啦，哦，伊原因就是讲这张青啊吼，伊延伸到几啊公里哦，伊咧当地，伊讲啊爬来爬去爬几啊公里，啊足新鲜的，啊足好看，就是安尼。我会讲话就是安尼，哦啊有迄新鲜的迄个感觉。画作丰富完整，在家乡全力来绽放，建议文殊吴梅岭的美术馆来展出，意义更为非凡。最新新闻，蔡明彤、破竹奇采访报道。政府卫生局正在寻找握力达人，凡涉及于嘉义市65岁以上长者，与嘉义市6家整合性健康筛检医院配合，整合性健康筛检期程完成健康检查，且完成口腔健康问卷及迷你营养评估表者，执行手握力量测，就可参加寻找握力达人比赛。每组录取最佳手握力前40名，就能获得总奖金10万礼券奖励。握力达人就是你，欢迎来挑战！预防肌少症，降低跌倒风险，提早检测，提早预防。如有以下现象，就疑似肌少症，请记得寻求专业人员。活动详情请至嘉义市政府卫生局网站。嘉义市政府卫生局关心您。